大家好，我是枫叶。今天要介绍的餐厅是位于桐生市纪念体的安托朗，它的地点是在县道的67号线上，也是国号50号往昭和桥方向走到底的交叉点，往右就可以看到了。餐厅的外观是2层楼的欧风式建筑，停车场是在位于建筑物的前方左右两侧。这次要介绍的午餐套餐中，第一个是3元豚炸猪排咖喱套餐。套餐的内容有炸猪排、咖喱、玉米浓汤、沙拉、白饭这几个的组合。接下来要介绍的午餐套餐是鱼料理套餐，它的鱼类是每周会变换的。鱼料理套餐的主盘上主要就是沙拉，还有鱼，还有它的酱料。鱼料理附的汤是很浓厚的玉米浓汤。鱼料理套餐附上的甜点是香草冰淇淋。鱼料理套餐附上的饮料有咖啡和红茶可以选。最后要介绍的套餐是鲷鱼烧汉堡。这家店非常有特色，很有创意，把这个鲷鱼烧做成了汉堡。我们这次点的是烤鸡排口味的鲷鱼烧汉堡。套餐的内容为炸薯片和鲷鱼烧汉堡。鲷鱼烧汉堡就是把鲷鱼烧的中间夹上青菜、烤鸡排以及塔塔酱。鲷鱼烧汉堡附上的饮料是欧洲产的咖啡。以上介绍了安托朗的3样套餐，我有把餐厅的详细内容放在说明文中，欢迎大家参考。非常感谢大家的收看，如果有兴趣的朋友，请欢迎订阅我的频道以及开启小铃铛，谢谢大家，